当初我就不愿意带你过来，要不是你死皮赖脸跟着，早在进雨林界的时候，我就应该果断把你扔下。现在真是十万倍的后悔。你真的是这么想的吗？那一次不经意的遇见，牵起一生的缘，你双温柔的面貌，对不起啊，不觉触动了琴弦。 像只仿佛花开一瞬间，就是你送外卖的。隔壁老曹，喝酒看起来像个人。你们楼差竟没有人管啊？谁呀？你。 我可不是来救你的。守护灵物里换个人叫什么？如何？曹延平。王少爷。死了可真痛。 你没跑，夏玲，夏玲，夏玲。 是你吧，蠢妞。